今天我们听前奏猜周杰伦的歌，第一个。安静了。安静，这个是周杰伦的安静。哎，对了，我经过我的提示，下一个。什么声？哎，下去吧，你又不知道。断了的弦。这么厉害啊！对了啊，对了，厉害。你要哎，对，难听戏嘛，下一个。啊，稻香。哎呦，这不是电影，这太快了吧！下一个。傻笑啥呀？你看啥呀？周杰伦这么舒缓的曲调，请一下。但是很熟悉啊，但我不知道歌名，知道不？发发如雪，这你知道？对了啊，周杰伦。哎呦，这杰伦迷啊！下一个。不会，龙卷风，爱情来得太快。哎，对了。下一个，夜曲，行，可以啊。对了啊，下一节，这你都青花瓷，这你都不知道，你在整这个张冠李戴。七里香，哎，对，七里香，下一节，这是很有个性的一首歌。再小点声，我就听不见了。第七章，到底第几章？看把你急的。下一个。哦，那个。这你要不知道呢？嘴巴子跳起来呀！三草纲目。哎，对了，下一题简单。你对啥呀？你不说。看你说话。哎，对。这一题比较难了。青花瓷，厉害！这样吧，青花瓷，你这是你要疯了！我一点声音都没听到啊！啊，你再给他放一遍。哦，稻香，这跟稻香有什么关系啊？这有点难，这首歌。这前面有音乐吗？前面有那个有钟声。这是周杰伦首张 EP。威廉古堡，有，哎呦，瞧把你能的，有，厉害啊！